整个身体正在360度的散热，管子的触感温度表面只有3到4度，所以上面疯狂的在结露，这不比空调凉快多了。兄弟们晚安，关灯睡觉了。苏会计，别折腾电脑制冷，什么时候试试给人制冷？不是你斜着就是吹空调，给人制冷你这。但是 ，OK， 兄弟们。钱扣700多。现在幼儿园小朋友都知道，热就要扇风扇。那么根据亮面产生质变的原则，很热就要扇很多风扇，所以。兄弟们晚安，关灯睡觉了。来向大家隆重介绍这个跨时代的创新产品——苏打电冷毯。它实现了180度3D 立体人体散热，完美符合烈日炎炎的使用环境。而且我们还不忘搭配上现在年轻人所追求的 RGB 氛围灯，不仅有时尚的科技感，还能帮助你起夜照明，每个细节都透露着对生活的优雅，就连你家狗子都会对你刮目相看。哎，真的牛批！是连隔壁邻居能在夜晚欣赏到它的闪烁光芒，对你只有羡慕的眼神。我们的这款 RGB 不仅能够丰富你生活的氛围感，还可以勾起你小时候打着手电筒在被窝里看书的记忆。现在你只需要把书本放在正前方， RGB 即可照亮全部。你要悄悄努力，惊艳所有人。我们这款电冷毯功耗只有300多瓦，比起动辄1000瓦的空调来说，非常的节能环保。而细节方面，处处体现出了匠心的手工精神，12伏安全低压，放心使用。但我知道设备呢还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躺久了之后，这个后背还是积热不通风的，可以再改进一下，上下齐冷。要论最简单的制冷，半导体制冷片绝对占有一席之地。这个白色的小东西经常用于车载冰箱、饮水机制冷，甚至手机散热背夹的核心内。原理简单易懂，把它通电后，一面发热，一面制冷，热端越冷，冷端就越冷。这次我还特意搞了一个20安大功率版，单片峰值功率240瓦，并且还特意为它设计了3D 打印外壳，搞了一个8组串联。制冷核心方面，我们采用先进的模块化设计理念，可以根据不同人群的需求，自由的调节制冷功率，随意删减。而且我们的这个制冷模块造型可以是多种多样的，像之前的煤气管造型就是其中之一，而且摆放在家里非常的增加艺术气息。管子的触感温度表面只有3到4度，所以上面疯狂的在结露。我们这个管子上厚厚的一层冷凝水，已经可以像下雨一样滴下来。所以我们这套设备不仅可以制冷，还可以帮助去除房间内的多余湿气，简直完美，让您的生活更加健康舒适。水冷毯内部也因为温度过低产生了大量的冷凝水，大家看这个地方全部都是冷凝水导致的，并不是漏水了。所以研究结果表明，我们的这款水冷毯不仅能帮您降温，还可以给您除湿健康。而我们被窝里的温度已经来到了10度左右，这不比空调凉快多了。这个手伸进去有一种冬天进被窝的凉爽感。我们现在来感受一下被窝里的感觉。哇，好冰呀！凉凉的，特别像冬天的被窝，配合上夏天的温度，简直不要太爽。这玩意儿和冬天的被窝还是有一个本质性的区别的，就是它暖再久也暖不过来，只有你在慢慢变冷。这个感觉实在是太奇妙了，后背有凉凉的水管，前面有风，就结合起来，我现在就像一个冰镇西瓜一样，这个夏天感觉有救了。当你人不在床上的时候，你的被窝还可以做一些兼职的工作，比如说保存一些肉类呀、鲜鸡蛋呀、鲜面条呀、瓜果呀、快乐水呀，哎，它们的温度保持的都非常的好，完美达到了冰箱冷藏室的水平。这个床已经很冷了，再让这个风一吹，我现在感觉整个身体正在360度的散热。经过一段时间的体验，我现在是真的有点冷。去给我把羽绒服拿过来。A few moments later.